一支红酒，倒入2个包汤，再来10支九级虾，水煮蘸酱油，最后搞点饭后水果。买单！赛期限99元限时购京东 Plus 会员卡，期限8大特权加京东 Plus 经典卡12大特权，还有1分购商品哦。Nice。北方人买菜，先拿这么点应该够，一点点鲍鱼，一点点虾，再来一颗车厘，买单了。差不多了，可以吃到下个月啦！绝。